加一下油。95 diesel 是568。虽然天气预报说今天应该是个晴天，但当我抵达徒步起点的时候，迎接我的却是灰蒙蒙的天和零星的雨点，加上来去不定的风，让人有点犹豫，要不要就此作罢。我在车上坐了很久，最后还是决定下车继续走走看。又是下雨的一天，现在已经习惯了，就是往下吧。每天都做好了被淋湿的准备，但呢，现在前面那个上湖，因为这里是属于私人的区域，所以要买票才能进去。这一带属于私人领地，所以得先去小屋买种徒步许可。我走到湖边，然后一直这样走到那边出海口那边去，200克朗。付现金或信用卡。好，我们就去买一下。Hi, just one hiking ticket, please. Thank you. 有一家人背着婴儿车，带着小孩就过来了，好勇敢呢！啊，买了票了，那我们就准备去嗨吧。我们的终点是在这儿，这是我们的终点。这次来法罗最大的感触就是哪有一天不下雨，每天都是在不停的下雨，唯一的分别就是哪一天下的多一点，哪一天下的少一点，哪一天风比较大一点，哪一天覆盖的区域广一点。今天对于法罗来说已经是一个好天气了，但是对于我们在平常生活在城市里的人，今天就是一个风雨交加的日子。这座湖被称为天空之湖，因为湖的尽头是一道通往大海的悬崖。从某个角度看，湖面仿佛漂浮在天空之上，在那里，湖水和大西洋只相隔一道陡峭的断层。
因为我今天选择的并不是常规的徒步路径，而是从入海口那边绕过去，途中并没有明显的小径，路面全是巨大的岩石和湿滑的斜坡，很多时候都得手脚并用，一点一点地寻找着可以落脚的地方。徒步走一些非徒步点的有趣的地方，因为你要自己慢慢的去探索，去尝试。那边走也行，这边走也行，就看看自己怎么选择。有时候选择错了，可能要走回头路。从入海口回到常规的路径上，很快就可以看到 Slave Cliff。上来这一层，上面还有一层。这为了你的安全，请注意，这里就是那个 Slave Cliff。哇塞 Slave Cliff 奴隶崖，据说在古时候，那些被判刑或成为奴隶的人会被迫从这里跳下悬崖。如今这里成了游人们眼中的景点。站在风口上，看着脚下翻腾的浪，大自然的壮阔里也藏着一丝沉重的历史。人家小孩都能走，我们也走不到，也太没面子了吧。景色就是必须得往高处走。悬崖边上的风出奇的大，连无人机都有点不太听使唤。为了以防万一炸机，我先把记忆卡里的素材简单快速地备份了一下，然后顶着狂风起飞了。
觉得这个就是可以叫做所谓的海天一色。对面就是冰岛，行不行？对，这里望过去就是冰岛，对面就是冰岛。